这个是我有史以来我们吃过最像在宫里吃宴席的一顿饭了。古代皇帝是怎么吃席的呢？每次看影视剧里面，皇宫里大摆宴席，载歌载舞，我都很好奇啊，这些达官贵族他们都在吃什么呢？所以我们找到了魔都唯一一家专做宫廷宴席的餐厅，据说里面的场景和吃的都是模拟借鉴了古代皇宫宴席的标准。我们一起去看看里面究竟吃什么呢？咱们到了啊，就是身后的这一家，走。刚进店，门口就有宫女打扮的人迎接你。进来了之后，雾气缭绕的感觉，不像进宫吃饭，倒像去参加蟠桃会。我们今天来的这家叫做全国首座汉文化饮食剧场。大家看这个环境，就跟我们一般吃的餐厅完全不一样。这是不是跟电视剧里很像？就是当中有人给你表演，然后两边咱们做的就都是皇亲国戚。这儿所有工作人员青涩，全部是穿了汉服古装。朋友们，暮鼓晨钟，这个钟响了。要开席了。除了点心之外，今天一共能吃到6道菜，每道菜上来之前都会有这样一个表演。那每个表演都有不同的主题和形式。现在这一个是祭礼，是为了感谢天地之恩，祭五谷丰登。出来表演了个磕头。表演结束之后，桌上的盘子会出现投影动画。那因为第一道菜是一个豆腐汤，所以动画的内容呢是磨豆子，同时也会广播给你配上历史文化的讲解。哎，怎么还演起来了？这些人对他们演起来了。那这套流程看下来，各位觉得这古代宫廷模拟的有没有那味儿呢？来吧，咱们先来尝一下这个豆腐汤啊。汤非常的鲜，然后充满了豆腐味儿。豆腐本身口感挺绵柔的，有一点像那种老豆腐煮开了，豆腐的嚼劲不错。朋友们，你们别看这花里胡哨，这第一个豆腐汤还真的不错。这头可，哎呦，洋洋华夏，一之王。第二个表演是响鸡舞，据说是2000年前啊西施首创，是中国最早的踢踏舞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这得花多少成本在人力上呀？大漠风沙虾球，虾个头不小，避风塘做法有点像啊。虾的弹性不错，但是总体的口味呢，就是炸过的一只咸虾，加一点酥脆，这还挺正常的。这个菜就感觉可能不能出现在宫里了。第三个表演呢是合奏《明月几时有》，现场还即兴的加了一首《沧海一声笑》。接下来这道热菜呢是酸汤煮滩羊，我给大家看这羊肉切的特别工整，哇，又酸又辣。酸菜和辣椒煮的汤，酸辣可口，加上这个羊肉是连肥带瘦，而且煮得很嫩。哎呦呦！接下来的舞剧主题叫做西施，是一段舞蹈和剧情的结合，讲的是西施从谈恋爱一直到刺杀吴王的这个爱情故事。这场表演大概得有10分钟。大家觉得就是古代皇帝边吃饭边看的这个演出有没有我们这么精彩？下一道菜是古法蒸大黄鱼，鲜是蛮鲜的，就是鱼肉稍微有点绵，比较普通吧。第5个表演呢，昆曲《牡丹亭》游园惊梦的选段。接下来上的这个菜，各位就是宫廷里边我觉得也是必吃了，佛跳墙，鲍参翅肚样样都有，很稠，但是呢不是很鲜。第6个也是最后一个表演，叫做宫廷乐舞，最后是今天所有的演员一起出场谢幕。然后坐在第1排的 VIP 们也是很给面子啊，互相敬了一下酒，这气氛十足。哎呦，属实带入了。那么我们也来到最后一道主食——三丝虾子阳春面。你饱了吗？说到这儿，我饱了，但我没吃爽，因为我想吃大肉嘛，你懂吗？收获的甜食是一份水果酸奶。至此，我们今天晚上的整顿宫宴就结束了。大家觉得值不值呢？说实话，作为头一次来，我觉得这500块钱还挺值的，确实让你耳目一新。作为一次体验，我很难把它定义为是吃了一顿饭。当然，这个你要再让我再来呢，我就要犹豫一下了，就是。